父老乡亲的浓浓祝福和问候莅临大会的现场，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我们美丽的卓部长，谢谢。张太超先生为我们本次大会致辞，有请。尊敬的各位来宾、各位领导、各位乡亲，大家晚上好。在这里，我代表香港海南宪法总会，热烈祝贺关联同乡会成立十周年。十年以来，关联同乡会在各位会长和会总的努力下，一直坚持一国两制、港人治港，按照基本法支持香港特区政府施政，在香港各项专项各种工作当中做出了重要贡献。特别是近几年来，在香港的各项专项各种工作中有些流影突出，在2016年的立法会会员的选举中，在今年311的补选中也做出了重要的贡献。在这里我同时要感谢关联同乡会多年来对我们海南香港宪法总会的大力支持。关联同乡会是我们香港总会、海南宪法总会储会当中一直很重要的力量，在各项专项各种工作中都支持我们总会，支持海南的发展。在这里我代表香港海南宪法总会对外联会表示衷心的感谢。海南总商会、台湾台北同乡会热切的关注。接下来有请英雄为我们宣读贺词。是的，那首先呢，先为各位来宣读到的是中央政府驻港联络办副主任何静先生给我们发来的贺词：昌盛雄港，同心同德。掌声祝贺。同时还有来自我们海南省委统战部常务副部长王琼朱女士给我们发来的贺词：共创繁荣，爱国爱港。谢谢部长。同时还有来自我们万宁市委张美文书记的对于本会的一个勉词：同心同德同发展，爱国爱港爱家乡。同样还有来自澳大利亚海南总商会发来的贺函：香港万宁同乡会暨佐寮智会长，今闻香港万宁同乡会成立十周年庆典，借此加盟良友新会之际，本会谨向卓会长、贵会本届理事会以及全体会员表示热烈的祝贺。香港万宁同乡会自成立以来，搭建了香港和海南经济、科技、文化交流与合作方面的重要平台，构建了两地企业家积极推进共同发展的纽带和桥梁，为两地的经济发展和交流做出了巨大的贡献。作为兄弟社团，本会对贵会取得的巨大成就表示诚挚的敬意，同时对贵会一直以来对本会的血浓于水之情及无私大力的支持表示深深的感谢。我会将继续与贵会保持紧密联系，携手合作，充分利用商会平台，为世界各地的万宁乡亲和海商服务。祝贵会会务蒸蒸日上，祝贵会全体会员兴旺发达，万事如意。特此致贺澳大利亚海南总商会会长蔡双飞先生，谢谢会长。东方之珠，造福后代，致贺万宁同乡，共叙乡情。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发来贺词的各位领导和社会各界，谢谢。
香港万盈同乡会立足香港，服务香港，奉献香港。在过去的一年里，同乡会涌现出了一批又一批优秀的、积极的社会义工。在今天，我们同样对他们的成绩给予鼓励。接下来，我们将为优秀的义工同乡颁发奖项。我们将为获奖嘉宾分别颁出金、银、铜奖。请英雄来为我们宣读一下我们的获奖的嘉宾名单。没错，那获得铜奖的是八名，同样是来自我们的裴海岩、陈少一、谢汉峰、黄吉龙、许碧云、王随达、王如、蔡子慧。同时还有获得银奖的有十二名，是司嘉盛、卓伟达、于静超、周秀基、梁秋娜、吴国林、吴国娇、文蔚、杨维玉、王红砖、张怡平、卢丽英。获得金奖的是五名，卓良志、任良广、李佳伟、许红杏、陈淼红。再次用最热烈的掌声对他们获奖的以上名单表示衷心的感谢。谢谢。由于场地有限，所以我们每一组的获奖的优秀义工将派出一位代表上台来领奖。没错，那我们的铜奖代表是香港万盈同乡会的青年骨干蔡子慧，有请。还有银奖代表香港万盈同乡会周秀基司库，金奖代表香港万盈同乡会副会长陈淼红女士，有请三位到我们的舞台前方来领奖。有请我们三位嘉宾，还有我们的王部长，有请我们的卓部长，还有我们的郑总、郑部长，来为我们三位来颁奖。同时有请我们的颁奖嘉宾和我们获奖的代表合影留念。奖项的这些代表呢，大部分都是在为我们香港做了很多的一些义工的贡献。来，现场各位再次把掌声送给他们好吗？对大家表示祝贺，同样也感谢三位颁奖的嘉宾，谢谢。九龙西义工组，有请九龙西义工组代表徐红杏副会长上台领奖。同样，掌声有请颁奖嘉宾。万盈同乡会卓良志会长为获奖代表颁奖。嘉许在这一年的工作当中，为我们义工组、为我们香港义工做出了贡献。没错，而且我们融入香港社会，就像水与鱼的关系。非常感谢我们来自九龙西义工组，感谢您的付出，感谢您的贡献，谢谢。祝贺徐会长，谢谢。是的，那么肯定过往是为了更好的激励将来。今天呢，我们将分别为五大区义工组来颁发委任状。接下来我宣读到的区域义工组代表，请上台接受委任。他们分别是香港岛香港万盈同乡会梁清娜司库，九龙东代表司嘉盛副会长，九龙西代表徐红杏副会长，新界东代表陈淼红副会长，新界西代表于静超常总。有请各位。来，有请各位。同样呢，我们要有请出我们颁发委任状的三位嘉宾：香港万盈同乡会常务副会长兼秘书长李嘉伟先生，常务副会长裴海岩先生，创会会长任良广先生，为他们来委以我们的委任状。有请，有请我们的李小姐，有请。我觉得这一份委任状的今天的颁发，对于他们各位来讲，我觉得是一份责任，也是一份担当。没错，也代表他们将更多承担，带领会员踊跃地参与到义工的奉献的行列中。没错。来，有请我们的几位领导为我们的这些代表来发放我们的委任状。
做成北姑娘。我们也期待着在未来各位能够在接受北姑娘妆之后，真正的将我们的义工的工作能够发挥到最好，更加普及化。OK， 请我们的受委任的区域代表和我们的受任嘉宾来共同合影一面。非常感谢各位的贡献和付出。来，有请我们下一位，有请我们的任会长和我们的委任状接受的嘉宾来颁发。好的，现场的各位再次把掌声给予他们鼓励，好不好？谢谢各位。好，一起来合影留念，请落座，谢谢。是的，那我们的大会即将要开始。那个特殊的属于我们自己的日子里，请大家共同拿起酒杯。接下来，刘会长将作为代表，向今天所有与会的嘉宾祝酒。各位领导、嘉宾、各位会员、会友，请允许我提议，大家举起酒杯，祝我们伟大祖国富强昌盛，香港繁荣稳定，万民同乡会会务蒸蒸日上，祝大家家庭幸福，身体健康，干杯！干杯！